牛舌專門店閣好像一間日式西洋風小酒館，本店位於市中心有蓋商店街內，長期有人排隊就知受歡迎程度有幾高。雖然同樣係炭燒，佢哋嘅牛舌就做得更加仔細一點，單點嘅選擇都好多，凍番茄好像頗有名。晚膳時，店家會自動上一份收費類似牛舌嘅關東煮，都幾好食。Beefhead 嘅牛舌 tataki 加大量青葱、洋葱，都幾過癮。店內部有一半吧台，一半好似榻榻米嘅矮台嘅佈局。如果想尋找更地道風味，以下兩間離遊客區會遠一啲，主要做本地人生意，可能適合牛舌深度遊。先講位於夜店林立區域中嘅牛舌一福，帶點80-90年代宵夜飲酒嘅格局，頗強烈嘅深夜食堂感。鮮台味增醃牛舌手法獨特，牛舌都經幾天嘅輕度熟成，味增燒牛舌都會醃2天時間左右，特別入味。一福另一有名嘅係牛舌刺身，可點薑蓉加醬油或蒜蓉加醬油，仲有牛舌香腸都好受當地人歡迎。雖然食起嚟同普通香腸分別不大，同之前介紹的主流店鋪食法頗不同，來得自然和家常。最後一間田邊家族，佢哋以創作料理自居，用清湯鹽味拉麵為基礎，竟然成功將牛舌套餐必備嘅牛尾清湯做成拉麵，不但噱頭十足，而且美味至極。午餐時段仲可選擇加400元嚟個迷你牛舌牛尾咖喱飯，滿足度倍增。其實牛舌咖喱係仙台人生活一部分，除咗咖喱，佢哋仲會用牛舌嚟做出各式各樣嘅美食，例如西洋風用汁燴牛舌、炭燒牛舌香腸、牛舌關東煮、牛舌雲吞、牛舌飯團，連咖喱牛舌鯛魚燒都有。如果係仙台站坐仙台空港連接線去機場，臨別秋波，仲可以係車站牛舌街或者站內美食廣場，順手買個仙台牛舌便當，係回程在飛機上吃，不亦樂乎。仙台真係牛舌愛好者嘅天堂。